我们真的不是在开玩笑的。纽西兰的科学家悬赏了10,000美元，就为了寻找一种特别的鸟。如果你有机会到纽西兰南岛去旅游，可以竖起耳朵仔细聆听，或许你就是那位幸运的人哦。大家好，我是范启薇，欢迎收看范启薇的 Today 看世界。为了找寻失落的东西，你愿意付出多少时间？对于来自澳洲布里斯本的生态学家伯金汉来说，这个数字是44年。1977年，伯金汉正在纽西兰南岛的菲奥德兰国家公园进行生态调查，他听到一段极为特殊的鸣叫，就跟同事呢讨论之后，他相信这段鸣叫是来自于被认定已经绝种的南岛垂耳鸭。接下来，他就投入了一辈子的青春，跑遍整个纽西兰南岛。四处设置麦克风跟追踪器，训练保育之功，辨识鸟类的鸣叫，就为了找寻这种传说中的鸟类。纽西兰各界一直以来致力于找到失落的物种，保育并且重新恢复族群。1948年，科学家在南岛就成功地找到了19世纪末就认为已经灭绝了的南洋鸡。经过严格的保育措施，南洋鸡在国家公园成功恢复野生小族群。此外呢，南岛垂耳鸭的亲戚北岛垂耳鸭也在科学家的保护之下数量缓慢上升。而且不只有鸟类会受到保护，蜥蜴专家巴尔在为时2年的研究当中，每天四处翻找南岛山区各地的石头，经过数千次的翻找之后，最终成功找到了1968年最后一次发现之后呢，被认为已经灭绝的圆顶壁虎。未来新发现圆顶壁虎的地方也会被列入保育区。生活在南岛的鸮鹦鹉呢，则是另一种被科学家抢救下来的特有种鸟类。鸮鹦鹉看起来呢，比较像是胖的鹦鹉啊，虽然叫做鹦鹉，但是它不会飞，不会飞就算了哦，走路呢还很慢，只靠绿色的羽毛来提供伪装，这是要怎么在野外生活啊？其实，在人类来之前呢，鸮鹦鹉是没有什么天敌的，但随着人口移入，带了老鼠啊、猫之类的动物，鸮鹦鹉的数量就开始急剧减少。90年代中期，总数呢竟然只有51只。你可能想说，那就让他们多下点蛋不就好了吗？但是鸮鹦鹉交配也得要天时地利人和，得在纽西兰陆军松结果子的时候呢才繁殖，也就是大概呢每2到4年繁殖一次，而且蛋的孵化率只有一半，不靠人类帮忙，可能真的就要死光光了。纽西兰的保育学家先把这几年孵育成功的147只鸮鹦鹉移到完全没有天敌的小岛上，并且在他们的身上装了智慧型装置，随时回报每只鸟的所在地点。有没有交配，跟哪一只交配，等下了蛋之后呢，工作人员再趁母鸟离巢的时候偷天换蛋，把受精蛋带回实验室，由人类干妈干爸帮忙孵。在科学家积极介入之后，鸮鹦鹉的数量开始回升，直到去年终于突破了200只的大关。但并不是每一个物种都这么幸运，能撑到科学家学习到生物多样性的重要性并介入而且保护它们。在纽西兰，超过一半的鸟类，例如鹦鹉呢，已经在过去数百年内由于毛利人的移入，猎人的猎食导致栖息地被开发跟破坏而消失。到欧洲殖民潮，引入了猎食动物，更加入了物种灭绝的速度。纽西兰的啸鸮，英文直译呢是会啸的猫头鹰。根据记录，这种猫头鹰的叫声很像低沉阴险的人类啸声，是那种会在晚上吓到小孩子的鸟类。但因为毛利人开发森林，白人殖民者从欧洲引入雕跟猫等小型掠食者，这个会啸的猫头鹰就在短短40年内灭绝了。其他呢，像是纽西兰的国鸟奇异鸟，因为不会飞，也不懂得躲避掠食者，被人类带来的猫跟老鼠吃到几乎绝种，花了科学家好大的力气才把奇异鸟救回来。事实上，南岛垂耳鸭并不是唯一一种科学家提供奖金请求一般人协寻的生物。早在1914年，美国鸟类学者协会就曾经提供$1,500的奖金给找到野生旅鸽的人。但既然有悬赏，就代表这种生物已经几乎灭绝，连专业的科学家都很难找到了。曾经多达50亿只的旅鸽，也就在滥捕20年之后确定完全灭绝。尽管有些人认为寻找已经绝种的生物是在浪费生命，人们应该把力气花在其他的生物上，但科学家仍然持续寻找那些已经消失的物种，希望奇迹会出现。美国的全球野生动物保护协会的网站上就有一个长达1184种动植物的清单，列出曾经出现在历史上但现在已经被认为已经灭绝的物种，并且呢呼吁各界要协助搜寻，希望有朝一日能再度看到它们。清单上就包含第一个因为人为因素而灭绝的鲸豚类——长江白鲫豚。1900年
年之后就未曾出现过的中墨西哥绵尾兔等物种，也有一些物种因为科学家的努力以及民众的帮助，数十年的搜寻终于获得了好结果。例如在印尼加里曼丹的绒毛猪笼草，从1918年首次发现之后，要到2019年才再次被记录下来。随着2020年 COVID-19 疫情蔓延到世界各地，很多国家的生态旅游原本是政府、当地社区以及保护区的重要收入来源，疫情爆发之后，各国封锁国界，保育区的游客大量减少，不少保育员跟安全人员都放无薪假，保育工作也被迫暂停。而在一些非洲、南美洲国家，人民本来生活就很苦，在疫情下更面临经济危机，当地人为了生存潜入保育区伐木、耕种、盗猎、采矿、放牧以及买卖珍稀动植物，甚至发生猎杀野生动物供食用的事件，也加重了濒绝动植物的生存危机。全球野生动物保护协会的首席科学家塞斯特就说，健康的生态系统不只对野生动植物很重要，对于防止未来的人类疾病大流行也很重要。如果我们不能够保护动植物的栖息地，尽力维持生态系的平衡，那么就会有越来越多的未知疾病透过食用野生动物、接触野生动物而传播到人类的身上，人类也会丧失从野生动植物获取药物的可能性。回到纽西兰，北岛的这个垂耳鸭族群，在科学家介入之后，藉由培育志工推动保育工作、族群监控及栖地保育，濒临绝种的垂耳鸭族群已经在数年间获得了惊人的成长。某些特定地区甚至一年恢复50%的数目。在北岛垂耳鸭保育成功之后，国庆汉跟他的同事已经准备好了全套的保育计划，就等南岛垂耳鸭重新现身的那一天。在台湾，每年有很多科学家持续投入寻找并保育物种的行列。从石虎、台湾黑熊到水獭，还有已经消失超过100年的云豹，在这里我想问大家，你觉得我们应该花多大力气去找寻这些已经失落的物种呢？今天的报道要特别感谢李明佑兜粉的协助。你如果喜欢这个节目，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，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官方账号，它就每天把重要的新闻包括这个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，万一错过了，到 Line Today 国际栏目里面就有我们所有的报道。番茄的 Today 看世界，天天为你精选一则国际话题，带你快速秒懂世界大事。明天是凯莉的人物放大镜，我们周一见。